翔、真人、卡特琳娜、曙光女神雷欧娜，既然喊出德玛西亚无敌三路的神话。四是皇子说家文，圣诞又见草屯文，如果赵信杀超神，定把三路全打成。诺克萨斯伸出手，遇见打野的小丑，下路大嘴深渊巨口，张嘴大就吐一口。上单狗头逆转乾坤，虚空恐惧把人吞，就算无敌的盘三，但能打过我薇恩。约德兰博太猖狂，大跑嗜血那头狼，如果上单遇蛮王，怎敌蜘蛛这女皇。一代宝君雷克顿，巧遇瑞文奏主任，就算在他刀下饮恨，怒送一血再谈论。暴比中单乃皎月，安妮闪现送一血，既然打野一胆怯，早已成名于陆地。雷霆咆哮看门犬，甜平之余目光远，无敌剑刃太危险，强武人头不要脸。既然三路被打废，既然下路被打跪，就算上单是刀妹，最猛还得看一醉。无敌剑圣又偷塔，却遇战争人头马，没有支援被孤寡，这团战可怎么打。翠屏克星说难刀，掘墓者说铁门敲，只要死磕放大招，残血全得打完腰。狼灰女郎一出手，大招定秒人头狗，如果遇见寒冰射手，不放闪现别想走。披生鱼颈骨兽虾，打野盲星小飞侠，就算门把一血拿，也要把这一塔拔。虚空行者下乱闪，卡帕干他来得晚，蒙多菜刀瞎乱砍，一撸就是一整晚。既然我选卡斯克，菜逼你想往哪撤，小龙被拿谁的错，谁知法夫那出没。男枪女枪没辅助，凯南单杀一条路，鬼魅妖姬太恐怖，怎奈又遇不惯路。齐天大圣孙悟空，九尾狐狸我抢中，既然这事已发生，中单乌鸦被打爆。